跟朋友出游的时候，睡觉打呼都会很大声，然后自己也会睡觉半梦半醒，觉得自己有在憋气的状况。这时候才发现，好像是不是就是所谓的呼吸中止症。在白天上工作上也会比较容易累，开车也会有想要打瞌睡，所以就觉得蛮困扰。最大的改变就是在白天比较不容易累，那工作上也比较容易集中注意力的部分。其实一开始对于面部的紧迫感，其实久而久之就习惯了。其实这种东西就是调整自己比较舒适的一个状态，所以就蛮容易就度过。科林睡美服务其实跟一般我大概了解其他的呼吸器的公司服务人员对于后续的追踪会好很多。半夜不打呼，一觉到天明。打呼、肥胖、睡不饱，睡眠治疗要趁早。